Hello，亲爱的观众老爷们，早中晚上好，这里是旭日梦，好久不见。今天这期视频呢是2026年4月份最新的模组推荐。3月份共发布了336款模组，本期视频推荐其中的20款。第一款扩展宫廷职位搜索与招募。作者还是挺用心的啊，激发了包括简中在内的9种语言。模组内容很简单，扩展了圆满宫廷职位的招募系统。模组开启后，可以以事件的形式，每年一次选拔新的宫廷职位。几轮招募下来，宫廷队伍中啊，这个莽夫的比例就会低很多了。当然了，前提是要有足够的钱来选拔。作者内置了中文，无需订阅本地化模组。第二款元平和战，公元1178年。恰逢日本历史上极其波澜壮阔的时代之一，天皇被逼退位，平氏与源氏两大武士集团的全面冲突啊，也就是元平和战一触即发。虽然批社官方把1178年作为重点剧本，也加了一点事件啊，但是没有做到真正引爆元平和战的事件链，所以作者决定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对这段历史感兴趣小伙伴呢，一定要试一试啊！本地化整合于无一汉化。第三款新三国音效啊，算是威力加强版吧。这次呢，除了死亡时的关羽之歌，还加了阴谋被发现时与开宴会等等数条音效啊，大家按需订阅吧啊！虽然我也想不到会有什么样的需求订阅这个模组啊，按需订阅。第四款缅怀往昔，这一款模组算是3月份最火爆的模组之一了。大家在玩原版的时候，有没有想到过这么一个点？那就是你辛苦微操的一代霸主啊，死后就一个弹窗，丰功伟业、世间声望全部随之入土。这款模组就是用来弥补这个遗憾的。在角色死亡之后，系统呢会按照角色的人生经历找一个 NPC 来写一篇私人讣告，好朋友呢会在讣告中夸赞你，仇家会骂街。讣告环节后，角色生前的成就还会转化为一定的宗族威望，并撰写入家族编年史宝物中。宝物呢也会随着时代更新迭代，不断的获得更多加成。好了，总之呢，订阅试试吧，我觉得还是挺有趣的。本地化整合于集成汉化与无一汉化中，订阅任意即可生效。第五款自由记书写国人作者模组，具体的作用呢，形容起来还是很简单的，就是添加了一套自定义的记忆系统，允许玩家为任何活着的角色撰写个性化文本条目。每个活着的角色呢，都有120个循环的记忆槽位，单条100字符上限，算是3月小爆火的沉浸类模组。第六款重新设计地图边框啊，本来这种小模组呢，我是不会推荐的。但是这个设计理念呢，我很喜欢，加粗的线条和简单的单颜色，在辨别上呢容易了很多。而且模组描述中呢，还有来自同一个作者的另外2款模组，分别重新设计了地图阴影和头衔等级框。设计理念呢都是简约易读、高辨识度，大家可以按照偏好自行订阅。第7款营造法式古中国都城与特建 3D 模型国人作者模组啊，以及3月最火爆的模组1。内容呢已经写在标题中了，具体呢是作者为开封制作了2款变体模型，洛阳3个变体，长安2个变体。描述中呢还有兼中补丁的链接以及未来的更新计划，包括了南京、北京等等地点啊，推荐订阅。第8款办公要有办公样，君主的常服穿搭。这款模组修改了原版的服装触发器，让人物呢有一些不一样的穿搭。总体来说呢是史实向的模组，使得游戏内角色的穿搭更贴近真实的历史。比如说开启之后，君主只会在遇到加冕、大婚以及重点典礼时才会正儿八经的穿上全套的冕服，平时呢会穿着常服。推荐订阅。第9款你的头衔还不是你的。大家在玩867剧本的时候，有没有觉得这个继承法太稳定了，一点都不像是混乱的中世纪早期？这款模组啊，还原了1037年康拉德2世颁布法令前的真实情况。封地并非理所当然的世袭财产，当你手下的封臣死了之后，他的继承人必须要先向你这个领主请封，得到你的批准之后才能够合法继承。如果被拒绝，继承人要么乖乖滚蛋当个无敌冒险家，要么就得拔刀开战，用武力逼你承认他的继承权。这套系统会在1037年6月28日自动结束，象征着世袭继承制正式确立。本地化整合于即时汉化。
第10款，我的看法很重要，非常简单的小模组，除了显示别人对你的好感度之外，还会显示你对于对方的好感度。仔细回想一下，在过去的游戏中有没有无意间的情况下当过舔狗啊？装了这个模组就再也不用担心了啊！没有本地化文件，无需翻译。第11款，添加宗仪，更多样化的后宫与宗室。如果你觉得原版的中华帝国玩起来还是缺了那么点宫斗和宗族的感觉，那么这款模组你绝对不能错过。它呢以内宫礼制为核心，完整的实现了一套从选秀、世锦到册封、升降的后宫分位制度，甚至还有大家喜闻乐见的这个冷宫幽禁和千居腾宫。宗室方面呢，你可以给皇子们10分或者虚分王爵，让他们就藩或者来一波这个削藩夺爵。除了这些之外呢，这款模组还重做了庙号与谥号系统，角色死后会根据生前的功绩指定谥号。总之呢，这又是一款丰富了中华帝国扮演深度的国人模组，大家可以按需订阅。第12款，角色技能大改，这个呢也是3月爆火的模组之一。首先第一个改动的点，属性的点数增益，高属性的角色那固然是强，但是低属性的角色呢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惩罚。这款模组就对这个5维体系进行了一次大刀阔斧的改革，让角色的优缺点变得极其的鲜明。现在低外交的角色可以直接让你的骑士上限为负，低学识的角色压力获得更多没有蠢到无忧无虑，也没有聪明到超然于世。此外呢，每项技能都能让角色作为战场指挥官的时候获得加成，比如说外交高的将领撤退时损失更小，密谋高的将领围城更快。除了这些，模组还可选加入了一套类似 CK2 的技能野心系统，让你的角色有各种短期目标去完成，完成之后还能获得新的性格特质，本地化整合于集成汉化。第13款，文化货币，这个模组呢把原版的金币改成了对应文化和时代的真实历史货币，比如说汉文化那就是文，英国早期是便士，后期变英镑，一共呢覆盖了180多种文化。 UI 也会随着变，增加代入感的沉浸类模组大家按喜好订阅即可。本地化整合于集成汉化。第14款，文化冒险，这个呢算是无敌冒险家做的文化系统。原版里冒险家只能继承出生地的文化，这个模组呢能让你花500威望创立自己的流浪者文化在外到处跑的时候呢，在一个地方待久了或者是跟这个当地领主交流，就能够学到他们的文化传统和科技革新，还能够任命专门的文化使者。等你最终拿到了第一块分地，结束流浪定居，这个一路缝合出来的文化也就跟着你一起安家了。规则中可以设置学习的方式，沉浸式的被动学习，或者是手动决定是否建立新的传统。具体冷却年份呢也可以设置。这个模组的立意还是挺有趣的，大家可以订阅试试看。本地化整合于集成汉化。第15款，火系重置版，这个是个老模组来着作者接手适配了新的版本，新的火枪兵的兵士、独特的建筑、一些与火枪兵相关的角色和事件链，这些是旧的。作者未来计划呢是加入火药相关的文化传统，更独特的兵士，为冒险者营地与庄园设计火药建筑以及火药相关的宫廷职位。期待一下后续吧，说不好会不会估，因为这种接手情况我见太多了。很多人接手之后呢，都是只是适配一下新的版本，然后画饼弃坑。总之呢，本地化整合于集成汉化。第16款，萨福伊任务树，国人作者模组双手狂喜吧算是我在思考要不要提这个时候呢，定眼一看，还有 UI 那就是另一说了，这个有 UI 设计那就很精美了，推荐大家订阅试试看。这种 CK3 中通过任务书来游玩的体验应该还是相当新奇的。第17款，路线规划加强，这个模组呢优化了原版的旅行路线编辑 UI， 界面变宽敞了很多，也更好管理那些中转站和绕路点了，还减少了规划路线时容易误触打断的问题。本地化由无意汉化提供，
整合于模组本体。第18款地狱印记蚊帐，作者呢是战壕远征的粉丝啊，很喜欢这些撒旦之类的东西啊，收集与设计了16种异端符号，12种战壕十字军徽记变体，还有所罗门之钥里的73种地狱印记的143个变体。对相关艺术风格感兴趣小伙伴呢，一定要试试看，感觉很对味。第19款巨龙遗产，这款模组呢，能够在原版里养龙啊，从找龙蛋、孵化到结成羁绊呢，有一整套完整的事件链和养成系统，还有专门的家族传承、与龙相关的兵士、特质、事件和宫廷职位等等等等。想要尝鲜的可以试试看。本地化整合于51汉化，集成汉化呢之后可能会翻，可以关注一下更新日志。第20款河东探子啊，又是一个无敌冒险家专属模组，多了一个探子的营地职位。这个职位呢，可以执行一项寻找合同的任务，能力越好，获得合同概率呢就越高，数量越多。非常简单的小模组，本地化整合于集成汉化。好了，本期的模组推荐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对你有所帮助，请务必3连关注。不知道大家对本期哪款模组最感兴趣呢？欢迎评论区留言交流。这里是徐日梦，我们下期见。